朋友们，我是纳瓦尔。今天我想和大家聊一个人的故事，我们姑且叫他保罗。如果不去深究，保罗的人生听起来就像是一场彻底的灾难，或者说是一场精密的针对个人弱势的连续打击。他是孤儿，是个残疾人，象征性失败的艺术家，当过被女神踩在脚底下的舔狗，甚至一度是个连饭都吃不上的流浪汉。但之所以我想讲他的故事，是因为在他的身上，我经历了我们每一个人的影子。我们每个人生来都带着枷锁，这些枷锁有基因的给予的，有的是家庭给予的，更多的是社会灌输给你的那些关于成功、关于爱情、关于意义的扭曲概念。保罗用了30年才明白了一个道理，一个我一直在强调的道理。如果你想获得内心的平静，你必须先把你脑子里那些在这个世界上不存在的理想主义全部杀掉。这是一个关于如何从情绪奴隶变成自己生活主人的故事。这是一个关于如何斩断错误的执念，从零开始构建幸福能力的故事。请坐好，我们开始拆解保罗的一生。一切的开始并不是什么童话。保罗9岁那年，命运给了他第一记耳光。他的父母在这一年里注定离世。对于一个9岁的孩子来说，死亡是一个很抽象的概念。他记得最后一次见到母亲是在一个阴沉的黎明，因为母亲难产即将离世，他被女仆抱去见最后一面。那是他人生中最后一次施虐的绝对的爱。从那天起，这种爱就从他的生命里消失了。他被送进乡下，安置了他的大伯。大伯是个牧师，一个刻板、冷漠、生活在教条里的男人。如果说孤儿的身份是第一道枷锁，那么保罗的第2道枷锁躯体上的他天生跛脚。想象一下，一个紧张、瘦弱，还没有从丧母之痛中走出来的9岁男孩，一个虚构的一拐的变成了一个外星人的充满压力的护士家庭。大伯告诉他，以后这里就是你的家。我们假设你是亲生儿子，但他没有奉行爱，他只奉行责任和冰冷的规则。在这个世界上，除了父母，几乎没有人会无条件的爱你。这是一个残酷的事实，但保罗学得太早了。在学校里，情况更糟糕。小孩子的世界是残酷的，那是原始的丛林法则。保罗的跛脚成了其他孩子嘲笑的靶子，他们模仿他走路，甚至踢他的伤腿。他被孤立，被羞辱。很多人问我，纳瓦尔，为什么我总是感到焦虑？为什么我总是太在意别人的看法？看看保罗，他在这种极端的自卑和孤立中发展出了一种防御能力。既然现实世界充满了恶意，那我就躲进书里阅读，成就了他的避难所。他在书里建立了一个平行的宇宙，但既是解药，也是毒药。书读得太多，而现实经历太少，会让人产生一种幻觉，觉得世界应该像书里写的那样充满逻辑和正义。这就是他后来的痛苦埋在伏笔下。在极度痛苦中，保罗试图寻找捷径。当时学校里流行宗教热，大伯告诉他，只要心诚，上帝就可以移山填海。保罗信了。这就像现在很多人相信买了某门课程就能一夜暴富一样。在一个寒冷的冬夜，保罗脱光了衣服，跪在冰冷的地板上，向上帝祈祷。他不要求移山，他只求上帝治好他的腿。他认为这笔交易很公平。我献出了我的活动，你给了我一个奇迹。然而第2天早上醒来，那只脚依然是坚固的。那一刻，保罗的信仰崩塌了。但这其实是一件好事。这是他第一次认识到，这个世界的运行规则并不像大人们说的那么充满因果报应。上帝没有帮助他，这让他明白，没有任何外力能够来拯救你。这种绝望，或许是独立的开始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保罗靠着优异的成绩在学校获得了主席地。他开始交往，但他不懂得朋友有什么是健康的关系。他遇到了一个叫罗斯的男孩，他对罗斯产生了极强的占有欲。他希望罗斯只属于他一个人。你们看，这就是我们大多数人在中犯的错误。
我们把安全感寄托在别人身上。当罗斯和其他人玩得好时，保罗就嫉妒、愤怒、冷战。最终，大概友谊在无休止的内耗中吵架了。保罗不明白，真正的友谊和爱情一样，是两个自由灵魂的并肩同行，而不是两个相互关联的。带着对英国古板生活的厌烦，18岁的保罗做出了一个逆行的决定，去德国。他想叛逆去德国，他想叛逆，喜欢大伯，喜欢学校，喜欢那个跛脚的自己。他以为换一个人生就会变好，这是典型的地理套利思维的误区。如果你带着同一个糟糕的心智模式，无论你去哪里，那个地狱都会跟着你。在德国转了一圈后，他回到了英国，但他依然迷恋大伯建议他做会计，因为那是一份体面的中产阶级的工作。这就像现在的父母让你去考公务员或者进大厂。保罗试了一下，他在伦敦的一家事务所当了1年学徒，但他痛恨那份工作。他的脑子里装满了哲学、艺术和浪漫的幻想，怎么可能忍受得了全世界又枯燥的数字打交道呢？在此，他犯了一个很多都容易犯的错误，混淆了爱好和特长，混淆了相反的生活和能做的事业。他决定去巴黎学画，他想当艺术家。为什么？因为在他看来，艺术家的生活是自由的、浪漫的、反世俗的。他渴望那种波西米亚式的生活状态，这是一种典型的身份游戏。他不是因为自己拥有惊世骇俗的绘画天赋而去画画，而是因为他想要那种艺术家的风格。在巴黎，他进了一个画室，这里有各色人等，有的人才华横溢，比如克拉顿，能一眼看穿印象派的婚纱；有的人勤奋但平庸，比如普里斯。普里斯是个悲剧，他把艺术当成生命，他比谁都勤奋，但他没有天赋，他的画一画糊涂。最后，在肥胖和绝望中，普里斯自杀了。这件事给了保罗巨大的冲击，他开始问自己一个致命的问题：我不是下一个普里斯吗？我是在浪费时间吗？我不是在追求一个我永远无法获胜的游戏吗？保罗做了一件非常勇敢的事，也是我非常推崇的事，寻求严厉的反馈。他找到了非常有名的画家导师，把自己的画拿给他看，要求他坚持说实话。导师看了他的画，沉默了一会儿，说出了那句话改变保罗一生的话：你可以成为一名画家，如果你肯下苦功夫，你也许能成为一名不错的二流画家。但是为了这二流的结果，你要多元化你的一生，你愿意吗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会放弃。朋友们，这就是所谓的机会成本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你可以做任何事，但你不能做所有事。如果你在错误的模拟上狂奔，无论你如何努力，结果都只能是平庸，自己平庸，是无比痛苦的。这意味着你要杀死那个自命不凡的自己。保罗看着承认的导师，仿佛看到了20年后的自己，一个在巴黎街头流浪的穷困潦倒、才华横溢的老头。他选择了止损，他离开了巴黎。这一步让他超越了90%的人，放弃是一种顶级的智慧。回到伦敦后，保罗又茫然了。既然成不了艺术家，那活着还有什么意义？他进了父亲的母校，开始学医。这似乎是一个理性的选择。医生，一门手艺，一个能养活自己的技能。用我的话来说，这是具体的知识，就是杠杆。但在医学院期间，保罗遇到了他人生中最大的魔障——米娅。米娅是一个餐厅的女服务员。说实话，她长得并不算绝世美女，性格更是糟糕透顶。她势利、虚荣、浅薄、傻瓜，而且对保罗深刻的冷淡。但保罗却同样疯狂地爱上了她。为什么米娅对他不屑一顾？因为米娅从不把他的跛足当回事，不是因为反抗，而是因为漠视。这种漠视激起了保罗骨子里那种自卑又自傲的征服欲。这根本不是爱，这是成瘾，这是多巴胺在作祟。保罗开始在这个女人身上挥金如土。他带她去高档餐厅，给她买昂贵的礼物，让自己过得紧巴巴的。
他把自己放在一个极低的位置，像一条狗一样祈求米娅的关注。而米娅呢，他把保罗当成一个提款机，一个备胎。他甚至当着保罗的面和一个有妇之夫私奔了。保罗痛苦地死去活来，他觉得自己的人生被掏空了。但更可怕的是，这种虐恋是有惯性的。过了一段时间，米娅被那个男人抛弃了，怀着孕，身无分文地回到了伦敦，甚至沦落风尘。保罗在街头遇见了他，理智告诉他应该转变就走，但泛滥的同情心和那种病态的拯救欲让他再次把米娅带回了家。他给她住处，帮她生孩子，养着她。他以为自己的宽容能换来米娅的感动，但人性不是这样的。生米恩，斗米仇。米娅并不感激保罗，反而因为在保罗面前暴露了自己最落魄的一面而感到羞耻和愤怒。最后，当保罗拒绝和她发生时，因为他已经看透了这个女人，不再爱她了，米娅关系彻底爆发了。他把保罗的家砸了个稀巴烂，烧毁了他的家具和衣物，然后扬长而去。同时，保罗遭遇了投资失败，他破产了，从一个体面的医学院学生变成了连饭都吃不上的流浪汉。他睡在公园的长椅上，看着来来往往的人群，思考着生与死。这是他人生的至暗时刻。但他没有死，在朋友的帮助下，他勉强在这个城市打工，并最终完成了学业，成为一名医生。在经历了这一系列的动荡、艺术梦想的破灭、羞辱、金钱的破产、爱情之后，保罗遇到了那个对的人，萨拉。萨拉是谁？她不是女神，也不是名媛，她是保罗朋友的大女儿。萨拉只有16岁的时候，保罗就认识她了。她是一个普通的女孩，相貌平平，但身上有一个保罗从未见过的种族，大地般的安宁。她在家里照顾弟弟妹妹，操持家务，从不抱怨。她话不多，但每一句都在点子上。她不像米娅那样充满欲望和矫情，她就是真实的、自然的、温暖的。当保罗最落魄的时候，萨拉默默地看着他，没有嘲笑，只有接纳。后来，保罗和萨拉在一起了。有一天，他们坐在肯特郡的啤酒花田里，阳光洒在萨拉的表面，保罗突然感到一片平静，没有那种撕心裂肺的热情，没有患得患失的焦虑，只有一种确定的、踏实的存在感。萨拉以为自己怀孕了，但那是虚惊一场。当他告诉保罗这个消息时，保罗的反应不是吃饱了，而是觉察了。那一刻，他意识到他想和这个女人结婚，他想和她生孩子。他想到了他曾经最瞧不起的、庸俗的、平凡的生活。这就是故事的结局。保罗放弃了去西班牙游历的计划，放弃了所谓寻找远方诗歌的意念，他选择了留在伦敦做一名小医生，娶一个平凡的妻子，生儿育女。这就是书名的寓意。虽然我没有提书名，但你们知道，这意味着人性的某种束缚。但这种束缚，在保罗看来，不再是痛苦，而是一种归宿。现在，让我们用我的逻辑来深度拆解保罗的觉醒过程。年轻的保罗一直在寻找人生的意义。在巴黎的时候，他有一个朋友叫克朗肖，是个诗人。保罗曾问他，人活着的意义是什么？克朗肖没有直接回答，而是给了他一个地面，说，你自己去，答案就在地面里。保罗当时很困惑，直到经历了这一切，在他决定和萨拉结婚的那一刻，他才恍然大悟。波斯它上面的花纹有什么意义吗？没有，它只是花纹，工匠编织只是为了编织本身。这就像人生，没有任何外在的、内在的意义。我们总以为人生是一个必须要完成目标的任务，以为人生必须出人头地，成为伟大的艺术家，必须拥有惊天动地的爱情，人生才算没白活。这是最大的谎言。当你意识到人生本无意义时，你就非常自由了。就像那个编织创作的工匠，你的一生，你遇到的每一个人，
你经历的每一次痛苦，你的跛脚，你的失恋，你的破产，都只是在一根根的纤线上，你把它们编织进去，最后形成了一个图案。这个图案不需要向任何人解释，不需要有什么功利的作用，它只要存在过，就是美的。保罗的跛足曾是他最大的自卑，他以为这是上帝的惩罚，但后来明白这只是一个物理事实。正是这个跛足，让他无法像其他人那样玩耍，从而让他读了这么多书，让他拥有了内省的能力。痛苦是觉醒的燃料。他曾经以为幸福在于得到罗斯的友谊，得到米娅的爱，得到艺术家的声望，但他发现所有的想要背后都跟着痛苦。他对米娅的欲望让他变成了奴隶。那种所谓的激情其实是生物本能的陷阱，是自尊心的博弈。真正的幸福不是情绪的过山车，而是内心的平和 peace。 当你和萨拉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不需要伪装，不需要博弈，不需要担心明天他会不会跑掉，这种安全感才是幸福的基石。幸福是一种技能，就像学也是一种技能一样。保罗花了30年的时间，终于学会了这项技能。他学会停止了追逐那些不可控的东西，比如别人的爱、社会的认可，转而关注那些可控的东西，比如下面的生活、手中的工作。保罗在巴黎的经历告诉我们，不要为了社会地位去玩那些你赢不了的游戏。他想当画家，是因为他觉得那个身份很酷，这是典型的地位游戏 status game。 但在第一个地位游戏里，只有名字，没有第二个名字，这是一个零和博弈。当他接受自己只是2个流画家的事实并果断退出时，他其实就在止损。后来他成为医生，这是一个财富游戏 wealth game， 虽然辛苦，但这是一个正和博弈。他用技能服务他人，换取回报，虽然不浪漫，但很真实。在这个世界上，很多人都在被追随激情，这句话说错，激情是会消退的，而技能和责任感才能让你在这个世界上立足。保罗最终选择了婚姻和家庭。很多人觉得这是一种妥协，是一种投降，错了。真正的英雄主义不是在幻想中屠龙，而是在看清生活的平庸和残酷之后，依然热爱生活。保罗并没有被枷锁困住，他主动戴上了这些枷锁。以前他是被本能驱动，被性欲、被虚荣、被自卑驱动，他是被本能驱动的，是不自由的。现在他选择了责任，选择他照顾萨拉，选择抚养孩子，选择治病救人。当这种选择是出于自由意志时，枷锁就不再是枷锁，而是风筝的线，它让你飞得平稳，而不是随风飘散。如果你觉得自己现在已经正值人生的低谷，如果你觉得自己已经被家庭、身体缺陷或者情感缺失所困住了，请记住保罗的故事，接纳你这手烂牌，不要抱怨为什么是你。就像保罗接受了他的跛足，这是你的默认设置，你只能在这个设置上玩出最好的游戏。在这个意义没有意义的宇宙里创造，不要等上帝给你答案，也不要等别人来拯救你。就像那块波斯，你自己去编织你的花纹，花纹是乱的，那也是属于你的壁画的艺术品。区分欲望和爱，让你痛苦的那个女神或男神，通常不是爱，是执念。真正的爱是像萨拉那样，像空气一样自然，像大地一样承载。幸福是现有的满足，不是等我也获得了大画家我才幸福，不是等我赚了1个亿我才幸福。幸福就在你决定停止受苦的那一刻。朋友们，在这个充满噪音的时代，我们懂很多道理，却依然过不好这一生。就像保罗一样，我们都在泥潭里挣扎过，但请相信，那些杀不死你的，终会让你更坚强。现在的你，可能还在巴黎的画室里迷茫，可能还在米娅的阴影里哭泣。没关系，这跨越必须要经过的灰色线条，直到有一天，你也能像保罗一样，站在那部电影《啤酒花田》里，看着身边的爱人，你会发现，
原来生活最不清楚的样子，就是最大的奇迹。如果这个故事触动了你，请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你正在开展类似的合作吗？我是纳瓦尔，我们下期见。